我国疫情有降温的迹象，但是邻国新加坡的疫情呢，则持续的升温。当地昨天新增病例首次冲破了2000大关，报2236宗，创下了疫情爆发以来的单日新高。同时，再有5个人病逝，同样是历来单日新高。根据新加坡卫生部的文告，当中的1711宗是属于社区病例，这也是当地连续8天出现了4位数的社区病例。其余的515宗和10宗的病例则源自客工宿舍和境外输入。以新增的社区病例来看，有483人是60岁以上的年长病患，12岁以下的孩童就有97人感染。昨天不敌病毒的死者年龄介于69至79岁，他们都拥有潜在的健康问题。5名死者当中有2人已经完成了接种，另外1个人只接种了1剂疫苗，剩下的2个人则完全没有接种。